喜欢春天的花香，夏天的海浪，秋天的枫叶，冬天的飘雪和每一天的你。大家好，我是橘子。作为总裁特助，我主打一个阳奉阴违。早上8点55分，我已经在总裁办公室静候我的上司宁城宁总。9点准，总裁办公室门被人打开，一道清凉的风袭来。我抬头望去，宁城一袭黑色西装，外面搭着一件黑色长大衣，走路带风，霸总气质嚣张第4翼。他看都没看我，吩咐道：9点半我有个会议，准备一点喝的给大家。我小心翼翼问：什么都可以吗？他脱下外套，安静了3秒，见我完全没上去接的意思，只能自己动手将衣服挂在衣架上。他没好气道：江秘书，这些小问题你自己处理。半小时之后，宁城看着眼前的奶茶，严肃的俊脸快绷不住了。江秘书，你点的是什么？奶茶呀，而且我根据每个人的口味和习惯点了不一样的，比如总裁你爱吃甜的，我特意给你点了8分糖加波波。其他人低头憋笑。宁城耳朵红了，他握拳轻咳一声，打断我的话：好了，江秘书，打开电脑。我哎了一声，打开电脑。一个带着大头特效的总裁出现在了众人面前。有人实在憋不住了，噗地笑了出来。接下来整个会议室完全不受控制，大家笑得前仰后翻，一个个拍桌子跺脚。在鸡飞狗跳之中，我也忍不住咧嘴，结果下一秒便触到宁城冷冰冰的眼神。我顿时收起呲着的大白牙。10分钟之后，我像一个犯错的小学生，双手握着，低垂着头，乖乖地站在宁城面前。他还在平复心情，我生怕他一个不悦把我开除，我赶紧先下手为强。总裁，其实我做这些是有原因的。闻言，宁城放下手中的文件，轻轻哦了一声，似笑非笑地看着我。那你倒是说说看，是什么原因让你把一个严肃的早会变成幼儿园早茶会？我绞尽脑汁给自己找借口。因为重复的生活会让人麻木，丧失激情和梦想。我点的奶茶可以激发大家的大脑，让他们一杯奶茶下去，重新回到年轻时代，干劲十足地为你工作。那我的大头特效是怎么回事？他双手交叉抵在下颚看着我，那双眼睛又沉又黑，仿佛看透了一切。我咕咚咽下一口口水。因为这样显得你比较活泼亲人，现在都流行亲民的总裁，这样才可以和公司的员工打成一片。打成一片我没看到，倒是看到江秘书你的自作多情。我皮一紧，他不会真的想要开除我吧？我这么费心巴拉的进宁氏集团，成为他的特助，可不是为了让他撵出去的。我还有更加重要的任务。就在我寻思着是求情还是认错，宁城揉了揉眉头。中午我要和合作方吃饭，你选个地方。我眼前一亮，好的老板。中午饭点，宁城还有合作方外国大叔面面相觑。宁城看着田氏百年火锅吸气再吸气，但在合作方在面前，他不好当面发火，而是朝我和蔼的招手：江秘书，你过来一下。我心惊胆战地走到他面前，他一把撸过我，眼神凶狠：江秘书，你是故意的还是有意的？我叫你选地方吃午饭，你选火锅店。他的手握着我，手指修长，骨节分明，青筋带着浓浓的禁欲感。我忍不住咽了咽口水。下一秒，我回过神来，开始狡辩：总裁，其实火锅店是最好的选择。我们有句话叫没有什么麻烦是一顿火锅解决不了的，如果有，那么2顿妥妥的。你想想，在热火朝天的人间烟火气息中，你们之间的距离是不是无形之中拉近了？那都成了锅友。还有什么合作好犹豫的？宁城眼神有一瞬间的松动，但下一秒他又清醒了。江秘书，你之前读的哪所大学？胡说八道大学。正当我和宁城僵持不下的时候，外国大叔开口了。他用蹩脚的中国话说道：我喜欢火锅，宁总很棒，江小姐很好。
火锅店中，我比狗还忙碌，一会儿给宁城倒果汁，一会儿给外国大叔涮肉，两人聊得热火朝天。吃到一半，对方拍着胸脯加大了投资资金，给宁城看得一愣一愣的。我见合作方加大了投资力度，原本的笑脸垮了下来。趁着上厕所，我打电话给老爸：老爸，我对不起你，我本来是想去宁氏集团把他们搅得天翻地覆，让宁城一个订单都拿不到，结果那个老外居然吃了一顿火锅就加大投资资金了。老爸，你可真是个我的好闺女啊！我捂脸。我，江麦苗，江家的千金大小姐，因为宁城抢走我家公司订单，所以我气不过，混到宁氏集团。我的任务就是把宁氏集团搞得鸡飞狗跳。可现在我好像背离初衷了。就在我和老爸聊得热火朝天的时候，一道声音从身后传来：江秘书，你在做什么？我脑子里浮现一行字，这下完蛋了。我握着手机，僵硬地转过身，企图扯开一抹笑容，结果笑得比哭得还难看。我已经在想他要怎么对付我了。以他锱铢必较的性格，对我肯定是满清10大酷刑都来一遍，最后剁碎了丢去野地里喂流浪狗。我瑟瑟发抖：宁总，你什么时候过来的？他没说话，沉着脸一步步走到我面前，接着高高举起手。我抱头：君子动手不动口，啊呸，君子动口不动手。宁城被我的声嘶力竭吓了一跳，后退了一步。他无奈：你头发上有东西，毛毛躁躁，我当初怎么会选择你做我的助理？他摇头离开，走了几步又转身，还不快跟上。我惊疑不定地跟了上去。一晚上，宁城都表现得十分正常。吃完火锅之后，我们送走了合作方。宁城说要送我回家，我皮一紧，我忙推脱：宁总，我可以自己回家，这里打车很方。他连让我说话的机会都没给，直接一个眼刀过来。我麻溜上车。地址，他一定是发现了，一定是，所以现在一系列举动都在炸我。还好我事先早就准备好了，在市区租了房子。我报了一个地址。宁城眉头微皱：你住那种地方？为了打消他的怀疑，我做出一副委屈巴巴的样子。生活太难了呀，我也想住大房子，但是工资不支持啊。宁城看了我一眼：我给你的工资很低吗？我赶紧找补：其实我买了房子，又要租房子，又要还房贷，所以很吃力。哦，江助理房子买在哪里？我信口胡诌了一个。宁城露出一抹诡异的笑容：我也在那个楼盘有房子，看来江秘书深藏不露啊。这一晚上我汗都快流了一斤了。反正伸头是一刀子，缩头也是一刀子。既然被他发现了，我还不如早点承认。其实我真实身份是：你今天表现得很好。我俩异口同声。宁城皱眉，用探究的眼神看着我：你真实身份？我咽了咽口水：所以你刚刚要送我回家，是想告诉我我今天表现得很好？不然呢？他反问我。我凑到他面前，压低声音：那前面我打电话，你都听到了吗？他似乎有点疑虑：你确定要我说？我紧张不安。他沉默了下道：你不太适合和你爸撒娇。我松了一口气。虽然我和我老爸前面都在说宁城的坏话，但后面基本是父女之间的天伦之乐，不涉及任何商场上的尔虞我诈，所以宁城还是不知道我的真实身份。嗨，我真是瞎担心了一晚上。确定自己没掉马，我腰杆子都挺直了。宁总，您真的要奖励我吗？他点头。那你下周可以陪我去一趟法国吗？下周有个土地竞标，我爸跃跃欲试，如果我把宁城支走，那么我爸便胜券在握了。去法国做什么？或者你先回答我，你的真实身份是什么？我突然坐直，一脸严肃：宁总，您知不知道奥特曼居住的 M78 星云？
1周后，我提前到了机场。我爸拉着我的手，语重心长：闺女啊，你为了老爸，这牺牲老大了，你可千万要守身如玉，不能被您狗得逞了呀，否则你老爸我该怎么活下去啊？我一脸黑线，虽然宁城抢你订单，但他不是那种人。老爸挑眉，知人知面不知心，何况他是个血气方刚的男人。我翻白眼，老爸，与其担心我，还不如好好重整一下公司，里面多少臭鱼烂虾。我爸是典型的家族企业，他又是一个好面子的人。家族有谁找不到工作，或者找不到更好的工作，便将主意打在他身上。要是混混日子，那最多浪费一点粮食。毕竟我爸的公司也不是一个空壳子。但我发现已经有蛀虫开始侵蚀这座商业帝国了。如果不及时清理，那么不用宁城抢夺他的订单，我爸的公司迟早要完。老爸，你要好好提防表哥，明白吗？老爸笑呵呵，你表哥干啥了？我远远看到宁城过来了，忙将他往旁边一推，你这个老头子怎么说不明白？我不买你的产品，不买。说着拼命朝他使眼色。我爸也反应过来，哎呀，小姑娘，这个产品真的很好，你会后悔的。我和宁城上了飞机，一直沉默的宁城突然开口，刚刚那个老人推销的。我忙抢答。宁城微微皱眉，但我觉得他声音有点耳熟。我心脏砰砰跳，赶紧转移话题。那啥，宁总，您知道吗？你是第一个陪我出国的人。他瞪大了眼睛，我双眸亮晶晶地看着他，所以这次去法国对我来说意义非凡。宁城的耳朵悄悄地红了，他微微垂下长而密的睫毛，轻轻嗯了一声，接着扭过头，害羞地看着窗外。我长舒了一口气，总算蒙混过关了。一路睡到法国，一下飞机，我便接到了酒店的电话。3分钟之后，我站在原地跳脚，用熟练的法语骂街。酒店那方连连道歉，但就是给不出一个解决办法。我挂了电话，委委屈屈地望向宁城，老板，对不起呀，我们订的酒店出了一点问题，我再重新订。他按住我的手，不用，去我外婆那边住。外婆？你在法国还有亲戚？我冷汗一阵阵，那我刚刚说的话。宁城一本正经地握拳轻咳一声，江秘书，你骂得有点脏。我捂脸，我丢脸丢到国外了。我一直以为宁城的外婆住在一个郊区的小院子里面，小且精致的2层小房子，奶奶戴着老花镜，苍白的头发梳得一丝不苟，正躺在摇椅上看书。可当车在城堡停下的时候，我傻眼了。这是宁城提起我的行李，我外婆家。豪横啊！古有刘姥姥进大观园，现有江秘书建城堡。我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因为太过好奇，我不小心打坏了一个花瓶，想着它随意摆放，应该不会太贵。我掏出手机，对不起宁总，我手滑，多少钱我赔给你外婆？5000。好说好说，5000还是小意思的。宁城好笑地看着我，5000万。我龇牙咧嘴地收回了手，垂下头，一副蔫了吧唧的样子。说吧，宁总，我要给你打多少年工？宁城沉默了下，提步靠近我。他微微弯腰，和我视线平视，与平日严肃清冷的模样不同。现在的他似乎心情友好，那双漂亮的眸子似藏着星芒。他问，那你想在我身边待多久？我怔愣地看着他，这话多少有点暧昧，气氛莫名其妙焦灼了起来，有一种叫粉红泡泡的东西在我耳边疯狂地叫嚣。我的宝贝外孙，你终于来了，来就来了，还给我带了外孙儿媳来。一个身材高挑、长相明艳的女人大步朝我们走来。外婆，宁城叫了一声，接着给我使眼色，快叫人。我还沉浸在刚刚的气氛之中，猛逼嘴瓢，外婆。
外婆高兴地哎了一声，我立马掌嘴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宁老夫人好，我是宁城的秘书，我叫江秘书，不对，我叫江麦苗，麦苗的苗，嘴瓢成喵了。我捂脸。外婆很慈祥，刚下飞机，舟车劳顿很累吧，先去洗个澡休息，晚上吃饭。晚上，我和宁城面对着烛光晚餐，面面相觑。外婆笑眯眯道，晚上我还有聚会，就不陪你们吃饭了，你们小两口好好培养一下感情。说完，风一阵走了。宁城解释，我外婆一直这样，风风火火，但人不坏，等她回来，我和她解释一下我们的关系。要的要的。这几天你打算去哪里玩？我想去广场上喂鸽子，我说。宁城挑眉，你确定要喂鸽子？翌日，我看着头顶上、肩膀上几坨白色的鸟巴巴，欲哭无泪，他们恩将仇报啊，我给他们东西吃，他们居然在我身上拉屎。宁城一脸黑线，人家喂的是玉米，你喂的是热狗和冰淇淋，人家不欺负你欺负谁？最后，宁城随便找了一家酒店，让我去洗头洗澡。宁城出去了，我洗澡洗到一半，突然听到外头传来动静，我以为是宁城，关了花洒朝外面喊道：“宁总，是你吗？你不是出门了，这么快就回来了？”没声音，但那脚步声却离我越来越近了。这不是宁城的脚步声。我裹紧浴巾，随手拿起一旁的浴缸刷，悄悄地躲在门后。一个高大的人影出现在了浴室外，隔着玻璃，我只能看到对方戴着鸭舌帽。偏偏手机我放在外面，但如果我现在乱喊乱叫，也只会让自己陷入危险中。蓦地，我急中生智，用女声说了一句话，再接着转变成男生又说了一段话。外头的人沉默了一下，转身离开了。我松了一口气，幸亏我其他技能不行，语言技能点满了。以前跟着朋友学了一段时间变声和配音，完全可以以假乱真。又过了一会儿，宁城回来了。刚刚受到了这么大的惊吓，这下看到他，我心底有前所未有的安全，下意识奔过去抱住他。刚刚吓死我了，一个外国男人跑了进来，要不是我机智，现在不知道会怎么样。被我抱住的身体微微一僵。接着，宁城抓着我上下检查，神色焦急慌乱。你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摇摇头，我没事，我们没有正面交锋。宁城点点头，先让我换上衣服，又给我叫了热牛奶。他让我在房间等着。不久后，那个偷偷进入我房间的人被抓到了，是个惯犯了。他朋友是酒店的保洁，他便利用朋友的便利去各个单身女性的房间踩点。虽然不至于做出什么出格的事情，但很多女性都被偷拍。解决了这件事之后，宁城沉着一张脸带我回家。下车之后，他一句话都没说，回自己房间了。我站在原地不知所措。他这是怎么了？外婆回来之后，见我一个人尴尬地待在客厅，便拉着我坐下。我和她说了今天发生的事情。外婆沉吟。小时候，程程有一只特别喜欢的小狗，吃饭睡觉都带着。后来他带着小狗在城堡的湖边玩，因为走开了不到几分钟，那只小狗掉到水里淹死了。他几天都不吃不喝，后面我买了新的小狗给他，他还是不开心。他觉得小狗之所以会死，都是因为他的疏忽。我心内涩然，您的意思是，宁总是觉得自己没有照顾好我，所以在自责吗？外婆拍拍我的手，我只知道她对在乎的人事物都会比平时都小心翼翼和敏感。她笑笑，我知道你们不是真情侣，但我知道他肯定喜欢你，我从小带大的外孙，我太懂他了。而你呢，江小姐？明明前面是和蔼可亲的外婆，可刚刚叫我江小姐的时候，她眼底的笑意逐渐褪去，那周身强大的气场压得我抬不起头。
江小姐，我这外孙看上去很精明，工作能力很强，但实际上单纯干净。如果你接近他的目的不纯，那么我希望你能离他远一点。宁老夫人，不好意思，稍稍调查了你一下，至于该怎么选择，你自己做主。这已经是警告了，我在这里待不下去了。既然真实身份已经被外婆拆穿，我只好连夜灰溜溜跑回国。飞机刚落地，我打开手机，看到老爸20几个夺命连环电话，但是宁城的电话一个都没有。不知为何，我内心的失落排山倒海而来。收拾了一下莫名其妙低落的心情，我打给老爸。电话刚接通，他便噼里啪啦道：“闺女，你表哥逼宫了。”这还得了？我知道表哥在公司手脚不干净，但我没有想到他竟然想谋权篡位。我握紧手机，我刚下飞机，马上回公司。到了董事长办公室，气氛十分低迷。我爸捂着胸口坐在沙发上，见我出现，仿佛抓到了救命稻草，差点哭了。闺女，你表哥他欺负我。表哥坐在主位上，看着我爸那不成器的样子，冷笑道：“舅舅，别演戏了，前几天你刚体检的，心脏好得不得了。”我没忍住，冲上去猛拍桌子：“赵旭，谁允许你坐在这里的？也不怕折了你的寿。”表妹，别发火。赵旭抽出一份文件交给我：“你先看看你爸做了什么事情。”我看了一眼，差点心肺骤停。爸你……我爸缩在沙发上，像个鹌鹑。对不起闺女，我也是太着急了，急功近利才中了小人的计，谁让宁氏集团骑在我头上。所以舅舅、表妹，现在该是你们离开公司了。我和老爸被赵旭赶出了公司，我爸签了对赌协议，中了赵旭的计谋，结果把公司双手送了出去。路边，我看着唉声叹气的老爸：“老爸，别难过了，我相信天无绝人之路，我们总有办法把公司再抢回来。”我爸这才反应过来：“你不是说1周后才回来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”我嗫嚅了一下，还是准备告诉他实话，我被发现了。我爸继续叹气：“真是屋漏偏逢连夜雨，我做错了什么？我倒霉就算了，怎么能连累我宝贝闺女呢？”我被他嚎得头疼。赵旭这个不孝子孙，要不是看在我姐份上，我削死他。我姑对我爸极好，他走得早，赵旭基本算是我爸半个儿子。可就是这半个儿子一直在觊觎他的一切。我撑着脸颊苦恼，现在我什么都没有，该拿什么和赵旭斗呢？我以为赵旭至少会念旧情，结果他心狠手辣，想斩草除根。我们的别墅、豪车，所有的名下财产全被封了。现在我和我爸无家可归，我只好先带着我爸去我租的房子中。一路上他都在骂骂咧咧，诅咒赵旭祖宗18代。我扶额：“爸，他的祖宗18代也是我们的祖宗18代。”我爸闭嘴了。刚下车，我爸便红了眼眶：“闺女，你居然住这种地方，为了我和公司，你牺牲太多了，呜呜呜。”我被他呜了一天，脑壳都疼了。爸，安静 ，OK。我爸指了指前面，那边有个人影。什么人影？我定睛望去，这边是老小区，物业不做事，楼道的灯半明半暗。在昏黄的灯光下，我看到了一道高大熟悉的身影。男人转过身，俊脸藏在灯光的阴影之下，但语气却不是太友善。他说：“江麦苗，你把我骗得好惨。”我爸：“哇呜，恶鬼索命。”1个小时后之后，我和我爸乖乖坐在沙发上。我看着窗外狂风大作，咽了咽口水，再看看他这豪华的别墅，心里发怵。以宁城锱铢必较的性格，他该不会是想宰了我给花园的花当肥料吧？我还没说话，我爸已经开始和他攀交情了。宁侄子，说来我和你爸还认识呢，小时候我还抱过你，给你换过尿包呢，哈哈哈。我捂脸，不忍直视。
老爸，胡扯也要有一个度。我以为宁城会对我爸，你什么时候抱过我？什么时间点换的尿包？什么牌子尿包？他干得出来。但宁城却是温柔地对我爸爸笑笑，伯父，我和麦苗有点话想说，您可以先去楼上休息一下吗？我爸头给我一个爱莫能助的眼神。我爸离开之后，宁城往前走了一步，我抱住头，打人别打脸。叹息声从头顶传来，宁城的声音十分委屈，我看着像是很暴力的人吗？我放下手，胆战心惊，你不生气吗？他黑眸紧紧盯着我，说实话，还是有点生气。我脸有点烧，也不想辩解，对不起，我不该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来对付你。如果你想告我，我不会反抗。他沉默，许久之后，他叹息一声，虽然你接近我的目的不单纯，但你并没有对我造成实际性的伤害。我惊疑不定，真的吗？但是他话锋一转，你伤到我的心了。我继续埋着头忏悔。不过江麦苗，如果你答应做我的女朋友，我就既往不咎。我猛地抬起头，触上他真诚且湿漉漉的黑眸，那眼底带着100%的虔诚和一丝丝的害羞。他耳朵又一次红了，我心脏跟着砰砰跳。就当我们四目相对，火光四射，激情燃烧的时候，一道突兀的声音在楼上响起：答应他，答应他，答应他。我俩齐齐抬头，看到2楼的老爸。宁城笑得含蓄，我恨不得断绝父女关系。夜晚时分，我爸终于睡下了。别看他外表大大咧咧，实际上他心里多难受，我是明白的。这是他白手起家打下来的江山，建立起的公司。他还和我妈保证，以后找个信得过的女婿接管公司，让我这个宝贝闺女只负责享受人生。可现在，这一切因为他的疏忽和大意，全都付诸东流了。要我帮忙吗？我坐在露台上看夜景，宁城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。一场雨过后，月亮也出来了，星星也露脸了，就连空气中都带着泥土的清香。这让我原本焦躁的心也平静了下来。帮什么忙？帮你夺回公司。我看着他，咬了咬嘴唇，你该不会是想帮我夺回公司之后，然后吞并我们家的公司吧？宁城，他做事要走，我一把拉住他，开玩笑，开个玩笑。他有点委屈，这一点都不好笑。话说我也在宁城身边做了半年多的助理，现在才发现他原来这么会撒娇，但是还蛮可爱的。难道恋爱中的男人都这样吗？我问出一直藏在心里的问题，你为什么会喜欢我呀？他看了我一眼，又抬头去望天，沉默半天之后说道，其实3年前我就见过你了。我瞪大眼睛，当时在咖啡厅，你在做服务员，他提醒我。我一脸迷茫，他耳朵有点红，还带着几分崇拜。你当时收拾渣男的样子很有范儿。我想起来了，当年因为兴趣在咖啡厅做服务员，咖啡厅是我朋友开的，一流里流气的男人一直缠着一个身材娇小的女孩，我看不过去，一个过肩摔跤回他做人。没想到我这么彪悍的举动竟然被宁城看到了。不是因为我打人你就喜欢上我了吧？这什么奇葩爱好啊？他红着脸摇摇头，那倒是没有，只是觉得有趣。后面你到我的公司面试，我又再次遇到你，突然萌生了把你放在身边，看你会有什么奇奇怪怪的举动。那我奇怪的举动还真的蛮多的，毕竟开会点奶茶，安排饭局在火锅店，出差给老板订标间吃盒饭这种事情，一般人干不出来。我总结，所以你是对我一见钟情，接着再日久生情。宁城看着我，嘴巴张了又张，最后发现无可反驳，垂下睫毛点了点头。如果我现在要求你帮我夺回公司，你会不会认为我在利用你？他蓦地抬头，都是男女朋友了，谈什么利用不利用？喂，我什么时候答应做你女朋友了呀？
他又一改之前纯情大男孩的样子，变得有些狡黠。你让我帮忙，不就是间接答应了吗？奸商！我爸知道宁城要帮我们夺回江山之后，看宁城的眼神都不一样了。之前是看敌人，现在是看女婿，越看越喜欢。他甚至抓着宁城的手，语重心长：宁侄子啊，我就这么一个宝贝女儿，以后我的一切都是她的。如果你好好疼她爱她，爸这些都送你们熬。我一脸黑线。我问宁城第一步要做什么？毕竟我虽然也是学管理出身，但不如他这个实战老狐狸。宁城神秘一笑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公司易主之后，赵旭大肆改造，我爸信任的左膀右臂基本被他清理了一个干净，就连我爸亲自监督、引以为豪的办公室都被他重新装修了一遍。我爸看着电视咬牙切齿，这不孝子孙，如果我姐还活着，肯定甩他几个大笔斗。我安慰他：您别气了，不是有句话叫飘得越高，摔得越惨，他现在嘚瑟，以后有他哭的。宁城说过，越是志得意满的人，越容易露出破绽。我和老爸住在了宁城家的别墅，每天老爸负责钓鱼遛狗，我负责吃吃喝喝买买买。宁城给了我一张黑卡，他说什么都不用操心，你就负责买买买，等你玩够了，公司也就回来了。我抱拳，先生大义。他似有不满，我不要这种感谢。说完，他指了指自己的脸颊。我踌躇了一下，见四下无人，踮起脚尖，给了他一个吻。因为第一次，我害羞地夺门而逃，留下宁城在原地摸着脸傻笑。3个月后，宁氏集并购了原江氏集团。消息一出，我一个鲤鱼打挺从床上蹦了起来。我冲去了宁氏集团，却遇上了灰头土脸的赵旭。几个月前，他还是一副小人得志、人模狗样的样子，现在一副打了败仗的样子。我俩仇人见面，分外眼红。我恨不得多长出几只手，扇他一个马兰开花。他倒是先发制人，焦麦苗说：“你傻子，你还真的是傻子。我们一家人再怎么斗都只是内斗，你这个傻子居然求助宁城，他知不知道他在商界的名号？”我当然知道，我可做了他半年多的助理。商界野狼可不是白说的。我心里隐隐不安，该不会他之前承诺我的全是糖衣炮弹，就是为了迷惑我和我爸的心智？他根本没想把我当成女朋友，他只是在放烟幕弹。但这念头只是一闪而过，最后我还是相信他，因为我知道他虽然在商界上杀伐果断，但从来不会胜之不武。我也知道他一直在做慈善，并且不是做戏。我也知道真实的他是个面上不苟言笑，但实则外冷内热的人。我更是知道他拥有取之不尽、用之不竭的财富，他不至于觊觎我们一个小小的江氏集团。想到这里，我冷静了下来。宁城，他不是那样的人，他的眼神干净澄澈。我相信自己没有看错人。我抬头冷笑，心脏的人看什么都脏。赵旭脸色一变，说的就是你，姑姑走得早，是我爸把你养大的，把你培养成才，带你进公司。他这么做，除了因为姑姑，也因为你是我们的家人。哼，家人？赵旭冷笑，什么家人？我只是他的工具人罢了，他的骨肉至亲是你，未来他只会把公司交给你。所以你不甘心？我反问他，利益比亲情更重要。赵旭对我，你好意思问我这句话？你不也是为了利益才去宁城身边做卧底吗？现在他在你眼皮子底下拿走了你的一切，你可真是偷鸡不成蚀把米。我一字一句道，我说了，宁城不是那样的人。事实胜于雄辩。一道低沉熟悉的声音传来，什么是事实？事实就是你没有亲情道义，没有大局观，更没有作为一个管理者的能力，你就是一个忘恩负义的烂人。我惊讶地望向朝我们走来的宁城。赵旭恼羞成怒，宁城，你以为你是什么好东西？
不还是使用美男计？我爸不知道从哪里冲出来，一巴掌狠狠甩在了赵旭脸上。还没等赵旭反应过来，他又是一个巴掌过去，啪啪几下，左右开弓，给赵旭打成了猪头。我爸气急败坏：赵旭，你这个不孝子孙，我这几巴掌是代替你妈打的。他一直希望你是一个有担当、有人品、有三观的人，结果你直接走歪路了。你和你那父亲简直一模一样。我姑姑当年恋爱脑，嫁了一个不学无术的男人。我那没见过面的姑父喝酒打人，心高气傲，坑蒙拐骗，最终把我姑姑害死了。他把赵旭托付给了我爸，我爸眼眶红了。我从小把你带大，你就是苗苗的哥哥，我100年之后，这公司就是你们兄妹2人的。可你做的事情让我太心寒了。宁城示意保安把他赶出去。我爸走到宁城身边，带着几分低姿态：宁总，你能不能看在我的面子上，不要对他赶尽杀绝，至少不要让他坐牢。我叹了口气，老爸还是这么心软，但我也理解，当年是姑姑救了他一命，所以他想偿还。宁城望向我，我深吸一口气，可以放过他，但是这辈子不准他在这行业吃饭。老爸什么都好，唯一的缺点就是太心软。一切尘埃落定。3天后是宁城的生日，这是我第一次去拜访他的父母。万万没想到外婆也在。看到外婆，我紧张地抓紧了宁城的手。他笑笑：别怕，外婆又不会吃了你。外婆确实不会吃了我，还给了我一个超级大的红包。他告诉我，上次只是想吓唬警告一下我，结果我那么不惊吓，连夜跑路。他把宝贝外孙的外孙媳妇弄跑了，内疚的不行。我尴尬笑笑。外婆凑过来，实际上程程这孩子是实打实的恋爱脑，他已经决定让你做董事长，他给你打工。我让一个工作狂将自己的位置拱手相让，他确实爱得有点深了。我望向远处和别人谈话的宁城，我冲他龇牙一笑，给他比了一个大大的心。他突然就卡带了，傻了半天，最后默默地低头笑了。吹蜡烛的时候，我问他许了什么愿望，他神秘兮兮的，说出来就不灵验了。生日结束之后，我爸也请我们2人吃了顿饭。2个男人不约而同在饭桌上掏出一份文件。闺女，我打算把公司交给你。苗苗，公司我准备写你的名字。我666。我哭笑不得，我没什么大志向，现在一下子成了2个公司的老板，我不太习惯啊。我爸抬头望天，我不管，反正我想退休了。宁城温柔地看着我，没事，我可以给你打一辈子的工。最终，我拒绝了宁城的提议。他的公司是他的心血，没有必要头脑一热或者为了证明爱我而给我。我回了江氏集团，接了我爸的衣钵。以前我潇洒不羁，喜欢挑战各种各样的工作，不拘泥于一成不变的生活。做宁城的助理是我干过最长的一个工作了。也是在做宁城助理期间，我明白了我爸的辛苦。我已经是个成年人了，享受着我爸带给我的安稳，却不能什么都不付出。也是因为我的懒散，才给我表哥钻了空子。自从我成了江氏集团的董事长之后，宁城反觉得委屈了，因为他现在想约我，还要看我的行程。某天，我刚开会完，走出会议室，便看到西装革履的宁城站在不远处，一脸委屈兮兮：江秘书，我想吃火锅。半年后，我和宁城结婚了。婚礼结束之后，我问他，那天你生日到底许了什么愿望？他握紧我的手，像是一只满足的小猫咪。我的愿望已经实现了，你现在就在我身边。江麦苗，你愿意和我一辈子吗？婚礼上我不是答应了吗？我要你再说一遍。我好笑，我愿意，我愿意1000遍10000遍，我愿意陪你到老，跟你一起走过山川四海，四季明白，我也想和你生儿育女，一起建立一个新家庭，因为我爱你。我没有很相信婚姻，但我相信你。宁城感动地轻轻吻住我，
此生不辜负。